大明官员怎样贪污救灾款，饥荒是天灾，但对明朝的一些官员而言，却成了渔利的绝佳时机。在那个时代，借镇发财并非个例，而是官场中大灾大贪、小灾小贪的潜规则。尤其在明朝中后期，伴随吏治的日益败坏，贪污救灾款的手段更是花样翻新，让原本就深陷苦难的百姓雪上加霜。综合来看，明朝官员贪污救灾款主要有以下几种典型手段：一，在运输环节中雁过拔毛，救灾物资从京城运往灾区路途遥远，这为官员提供了绝佳的动手脚空间。他们常常虚报运输所需的人夫、驴马数量及运费，从中侵吞款项。至于运送的粮食，也会以各种名义，如路上遗失、河里沉船、仓鼠偷吃，甚至村民哄抢，为有减少最终抵达灾民手中的数量，甚至将部分优质粮食调包成煤店生储。再冠冕堂皇的让灾民接受，美其名曰节俭。二，优先肥己与勾结乡绅。在救灾物资的发放环节，理论上应是按户登记、按月发放，然而实际操作中，真正的灾民往往被排在后面，甚至被剥夺领取资格。官员会优先将救灾粮发放给本地的乡绅、地主、富户、族长以及衙门里的胥吏差役。这些人不仅能领到远超所需的救灾物资，还能转手高价卖给急需粮食的灾民，形成一条龙的盘剥链条。救灾本是为了救命，结果却成了部分人发财致富的良机。三，振而不发的空手套白狼。更为恶劣的是，有些官员会直接将拨下来的救灾粮封仓，声称是为了防止哄抢、祸患或霉变，实则根本不打算发放。他们在账本上却能做得天衣无缝，虚构出大量的领粮人名单及签字画押，将救灾粮款据为己有。这些所谓的领粮人，可能是外逃的灾民，可能已经饿死的枯骨，也可能是衙门里子虚乌有的关系户。当有人提出质疑时，他们便会搬出照章办事、白纸黑字来堵口，甚至反咬质疑者是怀疑朝廷的赈灾善意，令人无从辩驳。四，瞒报、虚报与任由饥民流散。地方官员面对灾情，往往首先选择瞒报，以掩盖自己治下的不利，实在瞒不住了，便开始虚报灾情和饿死人数，数字常常是一半真实，一半艺术加工，既不能显得灾情太轻让人怀疑，也不能报得太多影响自己的政绩。而对于前来求赈的百姓，他们常常放任不管，任由其外出逃荒，因为饥民逃散后，原本用于赈灾的银子就可以更方便地被纳入地方小库私分了。五，借以工代赈行圈地之时。以工代赈原本是组织灾民参与基础设施建设，并以此获得报酬的一种赈灾方式，但在明朝，这也被一些官员玩出了新花样。他们借着以工代赈的名义，上报开垦荒地的项目，获取朝廷的拨款、人员和粮食支持。然而这些新开垦的土地最终却悄然落入了本地豪强和官员亲属手中，成了他们的私产。灾民们辛勤劳作，最终可能只得到一碗稀粥，而官员们却通过虚报预算、克扣粮饷，将大量的粮食和银两收入囊中，甚至将种出来的粮食转手卖给国库，进一步骗取回购银两。之所以出现如此普遍且猖獗的贪腐现象，除了人性的贪婪，也与明朝的一些制度性问题有关。虽然明朝建立了相对完善的监察体系，有御史等官员负责监督，但实际效果往往有限。一方面，低微的官员俸禄使得许多官员不得不寻求灰色收入来维持生计，常例钱等漏规盛行，为贪腐提供了温床。另一方面，监察体系的有效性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皇帝的态度和支持，而晚明的一些皇帝，如万历帝，长期代政，对官员的贪腐常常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即使有官员被揭发，也可能因为牵涉甚广而不了了之。正如文中所说，你查得过来吗？或者你查了州官，
难道还要查遍所有的县吏？这种自上而下的默许和庇护，进一步助长了地方官员的贪腐之风。因此，明朝官员贪污救灾款并非单一事件，而是那个时代官场腐败的一个缩影。天灾固然可怕，但人祸造成的饥饿和死亡，往往更令人愤慨。正如文末那位老者所说，我们不是饿死的，是被救灾救死的。这句充满血泪的话语，是对当时官场借镇敛财现象最沉痛的控诉，也揭示了在看似盛世的表象下，百姓所承受的巨大苦难。而史书往往更愿意歌颂那些循吏良臣的形象，对于普遍存在的贪腐，却常常选择性的沉默。这无疑是对历史真实的一种遮蔽。今天这个话题我就暂时说这么多。如果您有不同的看法或者建议，记得留言告诉我。欢迎订阅我的频道，我是胖僧，谢谢大家。